喂，各位村民，大家平安。伊拉等下我马普拉，布拉有注意报告。Cuma ku kirimu aja kamu ku ripatagidanga susah dia za YouTube sa ikan dia za kamu ku bulayo。哥，我回来喽。我在洗澡。你洗快一点嘛！今天作业课老师出的作业很难。他说叫我们找出10个跟吃有关的那个词类变化，这样。啊，你会什么？你先讲，我听看看嘛。啊，我只会那个啊，嘎努、嘎尼、葛曼，这样3个。啊，马苏嘎嘎你。啊？马苏嘎嘎你书记啊？我要给你线索啦。嘎嘎嫩哦。好，我写起来。还要怎么回答？我正在吃盐酥鸡，这样，对吗？kemakanan tak盐酥鸡。哦，所以kemakan正在吃这样子，对哦。kemakanan tak盐酥鸡。啊，还有什么其他的？你还知道别的吗？假干脑，这样啊，跟咖喱一样。那我吃了盐酥鸡要怎么说？竟然拿人当盐酥鸡，这样不行吗？哦，鸡蛋。1、2、3。我吃了这样子，盐酥鸡。那我吃完要怎么说？马嘎干啊这样，吃完了，马嘎干对。还有那个我很常跟你讲的，每次叫你去喂狗的时候，马干到发肚。对。哦，所以马干也是吃的变化哦。马干到发肚。嘎嘎男有没有写？还有嘎嘎嫩。你下去讲慢一点。哪样呢？嘎嘎男。你说嘎嘎男是什么？吃东西的地方，比如餐厅啊、路边摊啊。嘎嘎嫩呢？然后嘎嘎嫩就是食物，吃的食物。安玛苏嘎嫩这样。跟刚才安玛苏嘎嘎嫩差别是什么？安玛苏嘎嫩，你要吃什么？安玛苏嘎嘎嫩正在吃什么？对。还有那个洗嘎干啊，吃的东西，用来吃的工具，比如汤匙啦、叉子啦、筷子啊，都是洗嘎干。还有那个洗干，你要用什么吃？安玛苏洗干，你要用什么来吃？什么意思？比如说，像你吃盐酥鸡啊，用叉子啊。哦。出门忘了带钱包嘛？安玛苏洗干，你要用什么吃？这样子，你就可以跟他说，你知道我把票，我有带钱，这样。像你常常睡到中午，安玛苏洗干。那有错答案但你讲的没有错啦，可以。你如果骂人脏的话，很像米虫这样子，安玛苏洗干，这样可以。你少吃这些炸的，对身体不好，而且你会变胖。拜，对你的是洗干奶，对，写起来洗干奶。突然想到，吃相的意思，你看看你的吃相，这样洗干奶。你这样超过10个了。好，今天学的够多了。我跟你讲，你还是要考公务员啊，我一直拍这些影片没有帮助。
有一个稳定的工作还是最好的选择，拜，开始喽，知道吗？我就嘛来说，人生没有最好的决定，只有决定了以后做到最好，更人生。最好就加油啦！拜，不是那个，哎，打你很没礼貌。好了，我们继续走。